不是，想追我是吗？可以这么说吧。不过呢，会有点区别。什么区别？因为我已经结过婚了。哦。你这么做不太好吧？我怎么不对了？啊？哎，你听我说啊，我老婆在国外，她老不回来。哎，我这方面的问题，我总该解决吧？哎，我又不是个和尚，你说呢？啊，以你的意思，我应该是花个5块10块的，啊，到歌舞厅买张门票，进去以后呢是找一个老女人，哪儿黑就往哪儿钻，又啃又摸的过把子干瘾啊。碰到熟人了，还美其名曰的说，哦，我是舞蹈爱好者，跳舞能减肥，跳舞是一项高尚的文化娱乐活动。我说啊，那都是扯淡，正儿八经的老爷们儿不干的事儿。哦，还有些男人就是花个100、80块的，到那个桑拿房找小姐什么的，这事儿我也不干，啊，为什么呢？你看，一不安全，啊。丢不起这张脸；2太脏了，真的，你也知道啊，为了图一时之快，再染个什么要命的病，划不着。所以呢，我就在你们学校认识很多女孩啊，想进就进，想退就退。为什么呢？谈好价，这叫洁身自好，知道吧？今儿你到这儿，你放心啊，这种事儿我是不会勉强的。啊，你别看我说话挺横的，其实我挺温柔的，真的。你说这有什么不好呢？你考虑一下啊，我今天跟你说的话呢，都是这个，我个人观点，啊，咱们受的这个教育有可能也不同，啊，哪一块呢？我如果是说的不对，你也不要太计较我。好不好？那你是不是跟我们学校好多女孩都好过啊？应该有17、18个了吧？不过他们都跟你不一样啊，都没有像你这样有气质的，啊，我跟他们一般只有1、2次之后呢，也就再没兴趣了，啊。不过今天我一见到你啊，我就特别，我就跟你直说吧啊，怎么说呢？我呢。一直也想找一个好的固定下来，啊，为什么呢？谈谈恋爱，找一找真感觉，整天换来换去的，我自己换着都没感觉了，整个人麻木了。说实话哈，是一点都不幸福，啊，真的。今天呢跟你见面之后啊，我就特别，心里话啊，我挺喜欢你的，是这。你家不是还急等着用钱吗？我都可以满足你。是等着用钱，但是我就交电脑。啊，我在这儿给你掏心挖肺的说了半天，感情是白说。你到底要多少钱，你就直说吧。啊，对了，如果是你觉着我姓黄的这个人不怎么样，是这啊。这是200块钱啊，你拿着钱呀，你现在打的就走人，现在就走啊！哎，对，这是我名片啊，想通了你来找我，想不通你把这个一扔，好吧？你以前这么对过别的女孩吗？哎呀，我这个人啊，喜欢说实话啊，我就跟你实话实说。在你之前呢，还真有一个女孩，可后来找不着了。为什么？她好像有一个很厉害的男朋友啊，把她给管住了。你能告诉我她叫什么吗？我问这个呀？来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跟你说了，你可不能出去乱说啊，这对人家女孩那个声誉不好。我知道。啊，哎，
那个张薇，你认识吗？我不认识。不认识。喝饮料，喝饮料。啊，不客气。这个是密封的啊，哎，喝吧，没事啊。凤凰，别看了，走。别动，队长。不许动！哎，别动！对，怎么？对，冲锋打位！你不是？背过人家，背过人家！你不要背过人家！干嘛这是？干嘛？没事吧，何姐？没事，他认识张薇，跟张薇有关系。哎，这是张薇啊！张薇怎么了？关我什么事啊？好，别管。哦，带回去。走。没我什么事儿，干嘛这是？站好，站好！真的不关我，喂，不关我事啊！小资啊，真的？长得帅不帅啊？好，好吧。好，拜拜。李队，又有一个找家教的，这次这个也挺像。走，跟你去。哎呀，我绝对没有，真的绝对没有啊！我可以拿一切东西发誓，那天晚上我是跟师大另外一个女孩在一块儿的啊，也就是钱老师，喊什么你？不是我喊什么，我要把事情解释清楚，是不是？我是跟师大的另外一个女孩啊，也就是张薇。那个张薇走了以后，我呢就又去叫了一个女孩过来的啊，她可以给我作证，真的，她可以作证。那个我是和那个张薇关系是亲密一些啊，她是过来在我这儿拿东西啊，我呢给她买了一个手机，是摩托罗拉 V70的啊，5000多块钱买的。我把手机给她之后呢，然后我们俩就上床准备干那个事儿。她传呼响，她传呼响了以后呢，她说是她男朋友给她打的。她非常，当时她非常害怕，我呢就没有勉强她，我就让她走了。我这个人不会勉强这个女人去干这种事儿的，啊，我的人品在这放着，我不可能这样做的。我和女人之间的那种事儿，我不会硬来，我只会就像做生意啊，就像做生意，他先谈价，把价谈好了以后呢，该上就上，该干就干啊。真的就是这样的，师傅。我今天跟你说的话，如果有一句如果有半句是假的，你现在就把你枪拿出来，现在就把我崩了，现在就把我崩了，真的。我还是那句话啊，你说我人品不好，我是色魔还是色胆包天，我都能承认。但是如果说我杀人，